摆满五颜六色的蜡烛，小吃店内顿时变成烛光晚餐，逢甲夜市都是黑压压一片，民众好无奈。另外一头，新北市新庄同样发生大停电情形，进入夏季用电高峰，各地停电频传，台电甚至呼吁民众冷气开26到28度就好，难道是电不够用了？供电的部分，事实上是白天的这样的一个用电量，还是够的，还是够，没有问题。那我们对夜间风也会做好相关的调度。王美花挂保证供电没问题，但物业偏逢连夜雨，破产危机恐怕也找上台电。台电目前资产约2.2兆元，资本额为3300亿元，今年截至5月共亏损672亿元，从过去累积至今大幅亏损1057亿元，目前负债比率高达87.1%，而未来两年内油价不太可能跌回过去的水准，台电的亏损势必会继续扩大。物价等等并没有就是如这个成本的部分去做调整，确实对我们的财务能力会造成一些影响。有关增资的部分，这个还是要问那个大股东，就是经济部这边的他们的计划。那我们台电这边属于是执行的部门，等于是花工在增资的方式来帮台电避免破产。我认为政府这种做法是需要的，因为台电会破产，这样一个做法就等于是说纳税人来补贴用电的人。学者建议要避免破产，只能从涨电价下手，不过电价上涨民怨也会暴增，目前经济部打算先编列赤字预算以及进行增资，双管齐下救台电，不过成本结构性的问题无法解决，台电破产恐怕只是时间问题。欢迎新闻李文玉、张亚珠台北报道。请订阅、按赞、分享华语新闻 YouTube 频道，并且开启小铃铛，及时掌握全球时事与最新趋势。